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来告诉大家怎么 DIY 修大同电锅。准备的工具有一只10字螺丝起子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有电表，那这就是最好了。好，这个大同电锅现在问题是出在于它可以煮，可是不能保温，所以通常大同电锅坏掉，它只有加热没办法加热，或者是没办法保温，它就是它的电热丝要更换。所以我们今天教大家怎么更换电热丝。电热丝很方便，可以去材料行买，一组电热丝大概100多块就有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拆开这个电锅，其实只有这个底盖这个10字螺丝起子，很简单。维修大同电锅10人份的。其实只要把一颗螺丝起子，把螺丝拆掉，转一下，打开，这是里面的，这是电源线，电源之后这边旁边这边有个保温保险丝，这个如果你插上去没电，确认电线有没有问题，如果没问题，有可能灯不亮，有可能是这个温度保险丝，买一条保险丝来换掉就好了。目前这一台没有这个问题，这个台现在就是没办法保温，可以加热。那它保温加热就是在这个加热片里面，这条红色线是加热，加热没问题，就是这个加热器好的。保温是这个保温如果有问题，阻抗就不对了。我刚才量过了，阻抗是错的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更换。那这个3线式的加热器。同时要把整个都拆掉，才能更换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来拆。第一个动作，我们要先把这个前面这个塞子拔掉。我们要先把这个开关弹片要把它拆起来，它只有这4个螺丝。保温就是更换这个片，这样就可以拿掉了。然后把加热片的3条线的串接的螺丝拆下来。如果你怕会搞混，你可以再把它锁回去。好，这就是它的贡献，然后它的加热线。保温的就是蓝色、黑色这一条，这个就是它的保温的。锁回去，免得你搞混。1、2、3、4颗螺丝把它拆开。是高温度、高功率的电器，维修请要小心。如果造成严重的故障或损毁，甚至人员伤亡，本人不负任何责任。大同电锅构造非常简单，所以工具非常简单，只要一只10字螺丝起子。电热片可以跟大同的服务站购买或电料行购买。来了，新的3线式10人份的。
好，我们可以准备这个3用电表，切在这个欧姆档、欧姆的地方，用3面电表来量。这个是贡献，这是保温。好，大约接近300欧姆，表示保温现象是正常的。这个是16欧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确认没问题，我们可以把它锁上去了。3线式的这个比较长的就是这一条电源线，电源部分。确定螺丝都有锁紧，这样就完成了。电锅的线，通常如果用久，这边会接触不良，先检查确认没问题。如果你大同电锅插进去很松，建议是把线换掉。所以我们就插电试看看。OK， 这可以煮，也可以保温。赞！大同电锅。非常好用的大同电锅，现在修理完成，只要一只14螺丝起子。真是今天真的好热啊！加热，开，来吃好吃的茶叶蛋了。